今天呢，咱们聊一下 AI Story， 也就是用人工智能呢来生成一个相对完整的故事。那下边呢，我们先来看一下整个演示的效果。꽃이지고 수고야 마릭那这个故事就讲完了。那故事大体的梗概是这个样子的：两个女孩呢在阁楼里边找到了一份神秘的地图，然后她们就沿着地图在丛林里边找到了一个机关，然后呢经过一个隧道，进入到了一个神秘的祭坛里边，然后发现了一本智慧之书。那当他们阅读这本书的时候呢，一道流光闪过，把他们带走了，让他们逃离了这个恐怖的丛林。故事呢非常简单，其实呢也比较粗糙，但是它是一个相对完整的作品。如果我们要做这样一个东西的话呢，有3个方面是需要注意的。第一个呢就是一致性，包括视频的风格，整个人物以及色彩的一致性，这个都非常的重要。另外的话呢，它需要有一个连贯的故事情节。还有的话呢，需要有一个统一而且丰富的音效，这3个元素呢缺一不可，不然的话你可能就会有比较大的跳出感。那制作这样一个视频是不是很困难呢？其实也不是啊。那今天呢，我们就来教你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那首先呢，我们先来做一个技术解析。这里边用到的技术呢，主要有3个啊。第一个呢就是 Confuai， 第二个呢就是 Nano Banana， 第3个呢其实是 Gemini 的提示词生成器。当然这个提示词生成器是专门针对于 One 2.2 的。那在这3个技术里边呢，我们主要使用 Confuai 来生成视频以及相对应的音效，而 Nano Banana 呢主要生成图生视频里边那个图片，以及一些非常关键的一致性的任务呢，也是需要由 Nano Banana 来完成的。另外呢，就是我们说的 Gemini， 它主要负责生成提示词。那我们先从哪儿聊起呢？我们就先从最简单的，也是大家最熟悉的 Confuai 聊起。那在 Confuai 里边呢，我们主要用到了2个工作流啊。第一个呢就是 One 2.2 的图生视频的工作流，第二个呢就是 Fully 的音效生成的工作流。那这2个工作流呢，我都构建到了 Running Hub 上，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 Hub.com 来访问这个平台。大家可以在平台上搜索一下有趣的80后程序员，然后在我发布的工作流里边就可以找到我们今天所有的实例工作流了。另外呢，大家也可以通过我视频描述区的邀请链接来注册 Running Hub， 这样可以有1000点的免费赠送。另外的话呢，你每天登录 Running Hub 呢也会有100点的赠送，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尝试你自己的工作流了。好，首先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图生视频的工作流。这个工作流呢我们用了不止1次了啊，我在这儿也不做这个工作流的解析了，我们就来看一下，我把各个场景呢它的一个首图给它提前做出来了。那至于这个东西怎么去做，这个我们后边再给大家去说。然后呢需要有一个相对符合整个场景的提示词，这样你生成的视频呢才会更有感觉。可能很多人觉得就是我生成的图片呢可能很好看，但是呢我生成的视频它的动感是不够的，看起来比较平。那这个原因可能出在哪儿啊？就是出在我们的提示词上面。那么你需要生成一个相对完美的提示词，你得到的效果呢才会更加的有保证。那大家看一下我们生成的各个工作流，包括第2个视频，他们在丛林里边寻找这个宝藏，以及找到了这个宝藏的开关，在昏暗的甬道里边向密室前进，然后在祭坛上找到了智慧之书。最后呢，智慧之书发光，把他们2个带走了。大家看一下，每一个场景呢，几乎呢都会有一些镜头的动作，然后有2个人的互动，整个的质量呢都是比较高的啊。所以说呢，大家要生成比较好的这个视频的话呢，2个关键性的元素是必不可少的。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图片，那第2个就是我们的提示词，那这是第1个工作流。那第2个工作流就更简单了啊，我们这儿用的是 Fully。那 Fully 呢，作为一个音效生成的多模态的模型，它既考虑到画面，也考虑到我们的提示词。那我们在这个工作流里边更简单，它简单在哪儿呢？我们根本就没有写提示词，因为在 Fully 的介绍里边，它明确的提到了，如果你不写提示词，它会根据你画面的整体的效果来生成音效所以说呢，这个相对来说就比较简单了。那比方说这是最后一个场景，大家看一下，我什么都没有写，我们听一下这个音效，对吧？是不是非常的棒？而且呢，它可以模拟出来很多其他的声音，比方我们听一下。
那这是这两个女孩发现了宝藏之后非常吃惊，然后有一个对话，这个我们不知道说的是啥，但是我们能知道它是一个对话，对吧？那同样我们接着来看第二个场景，这里边的元素就更多，有背景音乐啊，有脚步声，而且呢有比较低沉的这个环境音，那你觉得整个氛围呢是比较压抑的。那第三个场景呢相对轻快一些，我们听一下。这是他们找到了通往密室的机关啊，所以说整个的这个配乐啊就更加灵动一些，包括他们在甬道里边行走。看一下这个氛围感和这个音效也都是非常棒的。那这个我们就不一个一个去看了，那这就是我们说到的非常关键的两个工作流。刚才我们在图生视频里边提到了，说生成高质量的视频最关键的是提示词和图片。当然呢，在这之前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那就是灵感。有灵感才有一切。那我这个灵感来源于哪儿呢？我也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呢是我在推特上偶然看到了归藏大佬他的一个帖子，他把 Nano Banana 很多创新性的用法呢都把它总结出来了。那我在浏览的时候呢，发现其中的一个用法，那这个用法是什么呢？就是制作电影的分镜。我们可以给一张图，这个图上呢有两个角色，我们可以让它生成具有电影质感的各种各样的分镜。当然呢，在他的这个例子当中是生成12张，那我这个里边呢生成的是6张，因为12张人物的一致性呢其实保持的不是特别的好啊。那我们之前曾经给大家演示过啊，叫做误差积累或者叫做记忆力消失这样的一些情况啊，所以说呢大家应该知道啊，就是如果说你给的东西太多呢，那慢慢的这个大语言模型的注意力啊它就会消失掉啊，所以说呢这个一致性保持的不太好。我建议大家生成6张就可以了。它这儿呢也有对应的提示词。那归藏大佬关于 Nano Banana 的帖子呢，这只是其中的一个，上面呢还有很多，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它能带给你各种各样的灵感。那一旦有这个灵感之后呢，我们下边来看一下我们的第一步。我们的第一步呢是来生成这个角色的参考图片。这儿呢我同样用的是 Nano Banana。那你用 Nano Banana 呢，其实有各种各样的方法啊。那最简单的也是最廉价的方式，就是用谷歌的 AI Studio。那这个是完全免费的，大家可以在右侧的模型选择里边来选择 Nano Banana。选完之后呢，你就可以使用这个模型了。大家注意啊，我现在传了2张图片，这2张图片呢是2个美女的图片，质量呢都非常的高。然后呢，我这儿写了一段提示词，说生成2个女孩的半身照，背景为白色。大家注意，我传的第2张图片是一个1024×1024的，所以说呢，它生成的图片的大小呢也是1024×1024的。那我们看一下整体的质量呢也是非常高的。这儿呢也含着一个知识点啊，就是当你传多张参考图片的时候 ，Nano Banana 它的分辨率是和你最后一张图片保持一致的。所以说呢，我们在控制这个输出的分辨率的时候呢，主要是看这张图片啊。那这是我们第一步。那其实呢，就相当于我们生成了2个人的合照，这就是我们电影的2个主角。我不建议大家把2张参考图放上去啊，这样的话呢，对这个模型来讲呢是不小的一个压力，就不如放在一起，把它拼在一块儿啊，这样呢生成起来会更简单，一致性呢也会更强。然后呢，我们就看一下我们的第二个同样是用 Nano Banana。那我们现在呢传了一张图片，这张图片呢是我用 Photo 对刚才的那张图片做了一个修正。那修正的内容呢是把它的分辨率变成了1920×1080，也就是我们说的16:9。然后这个提示词呢，我是这样写的，这个呢基本上跟归藏大佬那个提示词也是保持一致的，偷懒嘛，我就没有再去做修改。用这2个角色创造一部引人入胜的6部分故事，这个有点绕口啊，其实是6个分开的故事，而且呢要配上6张图，每张图片描述一个独立场景。这段是我加的，是因为我有的时候生成的时候呢，它会把所有的图拼在一起，所以说呢这个不是我想要的。而且呢采用写实的电影风格，故事围绕他们寻找宝藏的故事展开，在过程当中有很多奇妙的场景，整个故事充满了惊险，情感跌宕起伏，结尾有一个精彩的反转。图像呢尽量保持近景视角，这个也是我加的，因为我不希望它的景别很远，看不清楚这2个人，是吧？然后呢不要包含任何文字和文字元素。那这就是我们的提示词，它输出的结果就非常有意思。你看一下，它分成了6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呢叫
神秘的地图。两个人在一个古老的图书馆里边发现了一张地图，大家看一下，角色的一致性保持得非常好，整个光影的效果呢也非常的棒啊。第二个叫丛林深处，他们拿着这个地图到一个神秘的热带雨林的深处去寻宝，看一下一致性也非常的强，这个色彩呢也是完全统一的。第三个呢就是他们找到了一个古老的神庙啊，有一个机关，他们通过这个机关进入了一个洞穴，这是他们在洞穴里边摸索前进的一个场景。然后再往下边呢，就是他们在一个祭坛上面呢找到了一本智慧之书，然后呢智慧之书呢发出一道光，带着他们离开了这个丛林。这就是整个故事啊。你注意啊，它除了图片之外呢，每一个故事还会有什么？还会有对应的分镜头脚本，这个就非常重要了。为什么这么说？注意啊，我们刚才提到了说除了图片很重要，提示词也很重要。那提示词我靠什么来生成呢？那我就是靠这个分镜头脚本来生成。这就用到了我们关于 Gemini 的另外一个模型，这个呢就是我之前训练好的 Y2.2 的提示词生成器。大家注意啊，对于每个提示词的主体描述，我就是用了刚才生成的分镜头的脚本。然后呢，它会生成中文版和英文版的提示词。那我会把英文版的提示词直接粘过去，然后来生成我们对应的这个视频。所以说在生成提示词的时候，关于主题这个部分我不用另写，我就直接粘上来生成就可以了。生成了这些提示词之后，就用到了我们刚才说的图生视频的工作流，把提示词粘到这儿，然后把图片粘到这儿，那我们就得到了质量非常高的视频。然后呢再用到我们的配音的工作流，使用傅雷模型把这个音效给它加上。最后呢，大家再通过一些简单的视频剪辑呢，就可以生成我们最终的这个效果了。所以说大家看一下整个过程呢，看似比较简单，但是这里边用到了各种各样的技术。所以说呢，有的时候你做出来很多的东西，记得把它积累起来啊。比方说你的音频啊、音效啊、工作流啊、提示词生成器啊，一旦你有一些成果之后，一定要把它存起来啊，因为今后它们叠加起来或者复用起来，才能把它的价值最大化。另外呢，在这个里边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资源的复用。表现最突出的就是我们利用分镜头生成的脚本直接来生成提示词，这样的话呢，就可以节省很多的时间和其他繁琐的步骤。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还等什么？赶紧自己试一下吧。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